无穷，无穷大，无穷小，无穷呢它就是一个概念，没有大和小之分，宇宙无穷大，无边无际，原子非常非常小，我们永远没有办法接近那个所谓的最小，也就是所谓的那个没有的概念，无穷的尽头可能就是没有。我们看所有的原子图片它都是一个球，就跟天体一样，它都是球，原子和原子中间是用化学键联系在一起的，化学键它是一个无形的一种力，把这两个原子固定在这个位置上，所有的原子按照这一定的位置排序好了之后就形成了一种物质。我们所有的物质其实都不是想象中它是密不透风的，就是所有的东西它都是漏的，就好比一张纸，我们看着一张纸它是一个什么都不透的一个平面，但是其实它是透风的，透水的，比它的原子之间那些空隙要小的东西都可以从它中间透过去。我们要用无穷小来理解我们现在看似理所当然的一些事情。最神奇的那个派就是圆周率，派是一个无限的一个数字，3.14一直到后面永远没有停歇的一个数字，这也是一个无穷。我们所有的做的算术也好，做的一切东西都是约等于，做题的时候我们都会用3.14来约等于派，就说明我们人定义的很多的东西都是我们想象中的一个简化，就是好比物体的表面，我们觉得物体的表面是平的，一个平的物体表面其实它是有很多的原子排列出来的，它中间是有缝隙的，它并不是一个所谓的平面，它是一个一个凹一个凹一个凹。就像我们看月球，我们觉得月球是一个球，从特别远的地方看地球，我们觉得地球也是一球，特别完美的球，但实际上我们都知道地球是坑坑洼洼的，非常表面是非常不平的，月球更是一样，因为上面月球坑着了。我们的微观世界我们都认为它是一个球，那其实它可能跟地球表面或者月球表面一样，它都是坑坑洼洼，就像我们所谓的平面它也都是坑坑洼洼的，你用特别微观的放大镜去看一个针的针尖，它也是坑坑洼洼，它都不是平的。为什么我们研究东西的时候都喜欢约等于简化去理解定义我们这个三维空间是怎么定义的？我们先假想一个点，这个点呢它没有大小没有高度，它是接近无穷小的一个点，这就是我们人定义的一个无穷小的点。你能想象无穷小的点是什么吗？想象不来吧。这个无穷小的点呢，所有的点汇聚成一条线，这个线呢它是没有高度的，它只有长度，没有高度的这一根线呢它再拼起来就拼成了一个面，这个面我们的定义也是它没有高度它只有一个面，然后呢这些面呢再汇聚起来就汇聚成了我们所谓的三维世界。但是你不觉得这些都很牵强吗？因为无穷小的所谓的那个无穷小的点它本来就是一个不存在的概念，我们用一个不存在的点去生成了一个不存在的线，变成了一个无穷小的面，它是不存在的。所以我们认为的这个三维的世界其实它就是一维，这一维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所谓的它的体积，就是它的一个大小，所谓的空间它就是不同东西的大小而已，就是我们定义的无穷大无穷小那个大小。还有一个东西是非常有意思的，就是我们一直在努力的去思考这个三维世界上面的四维五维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很多人就说包括爱因斯坦都说四维世界就是加了一个定义是时间嘛，但是其实时间的概念也是我们的一个定义，我们定义一秒钟是什么样，就是对于观察者，我们这个所谓的观察者，我们定义了一个数据，然后我们再用这个数据才分析这个世界。我们自己的自转和公转定义了这个所谓的天啊、年啊、小时啊、分钟啊。其实所谓的时间是什么呢？对于所有的物体和人来说，就是包括人，我们这个观察者来说，就是我们从生下来到死亡，这是对我们来说有意义的时间。不管你说是历史也好，还是未来的故事也好，它都是一个所谓的虚构出来的一个东西。这个时间代表了什么？受精卵变成了一堆细胞然后再死掉，就是一个从无到有然后再到衰老死掉的一个过程，它是一个过程。我们把这个过程用所谓的时间来定义了而已，好比人的寿命啊，80多岁，苍蝇蚊子1个月2个月，然后天体就很多的好几十亿年，所谓我们定义出来的这个时间也是一个约等于，就好比我们约等于一年是365天，要么为什么我们有闰年呢？我们对于所有概念的定义都是我们的一个约等于。什么是二维时间？就是好比特别平的一只虫子，它的眼睛长在侧边上，然后这个虫子是没有高度的，然后他看到的就是一条线，他的世界就是一条线。但是这是不存在的，没有无限小的一个没有高度的一个虫子，所以这是我们臆想出来的一个世界。为什么我们能设想出来这个所谓的二维世界呢？是因为我们所有的理解都建立在二维世界，
我们只能往下走，我们所有东西都是简化。因为你看我们的书也好，我们的电影也好，我们就把所有我们理解的东西都放在一个平面上，我们就特别好理解，就是我们把它降维度就特别好理，用二维的世界来理解我们这所谓的三维世界，在这三个面里头这叫三维世界。那这面外头是什么呢？它其实就是一个整体，而我们去用了一个面、两个面、三个面去理解这个三维世界，我们还是用二维在理解三维，我们都是把我们的东西投影在一个面上去理解。要为什么我们有两个眼睛感受物体的距离？独眼龙它是没有距离感的，它看东西都是在一个平面，它生活在所谓的二维世界，这才是所谓的二维世界。就是三维世界和二维世界是我们接收讯息之后我们去分析它。要么为什么有 3D 电影，它是一种欺骗，它是一种幻觉。我们一直在用平面来理解我们这个世界，我们一直在简化，就像我们 3.14 去约等于派一样，我们对整个宇宙整个世界理解全都建立在约等于上，全都是一种简化的理解上。双缝实验、光波粒二象性嘛，就是水波干涉实验、双缝实验，都是在用水波的这个平面，这一个平面和另外一个接收所有水波的这个平面来理解这件事儿。就是我们一直都是在用简化的方式，就用两个平面，一个垂直的，一个平行的，我们永远都是在用两个平面在理解事情。其实这个东西是一个圆，就好比像我们在水上拍一下，水产生了涟漪，我们发现了这个水的波纹，就像地震我们会检测到横波和纵波一样，两种，横波这样，纵波是这样的。嗯，就是我们永远只会用两个量来理解一样的东西。嗯，其实地震的原理就像我们在水里扔一个石子，我们看到的只是水面上的波纹，它就是水平面这一个面上的波纹而已，但其实它整个水里头都是有一圈圈圈波纹。就像蝙蝠它发出来的那个超声波，它感受整个世界，它是发出来的波，那个波是围绕着它一个像一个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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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围绕着它的一个圆一个圆在扩散出来的，然后它才感受出来了一个立体的世界，因为它扩散出去的是一个圆。但是我们理解的波永远都是二维的，就是一个平面上的。嗯，所以就是这个世界是多维，是怎样一个多维世界，是我们定义的，就是我们定义了用三个面去理解这个世界，我们就以为这就是所谓的三维世界，其实它就是只有一个维度，就是我们都是面嘛，我们都是用这个面，只是这个面是竖着的还是横着的来理解，你也可以斜着。我们怎么样才能用多维的方式来理解这个世界？我的理解维度是什么？我们有眼睛，我们用眼睛看到了世界的颜色也好，大小也好，形状也好，这是我们看到的一维。然后你把眼睛闭上，你用耳朵听，你听到的是另外一维，声音维度。这个世界是声音维度的，纯声音的。没有眼睛，没有耳朵，你再用鼻子去感受这个世界，这是它另外一个维度，是味道维度。你再用身体去感受，每一寸皮肤去感应这个世界，你可以感受到这个世界的温度，你可以感受到这个世界的风，你可以感受到其他的一些你可能用眼睛感受不到的东西。眼睛你感受不到温度吧，我们只可以看到热浪那种浪，但是我们没有办法用眼睛来感受它的温度。温度是我们用我们身体的每一寸皮肤来感受，因为这个世界其实是一个连续的，就像一个无穷大的一个球，我们的眼睛只是看到它的一部分，听到了一部分，闻到了一部分，然后用皮肤去感受到了一部分，但是其实我们只感受到可能它这个球形里头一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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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像我们的 DNA 里头的，我们只感受到它其中的四个东西而已。噔噔噔噔，所以我们感受到的东西是片段的。纯盲人他的世界是什么样的？大家的世界都是不一样的，只是说我们大多数人对世界的理解是这样，包括还有色盲，他看到的颜色跟我们看到的颜色也是不一样的。就是这个世界的样子是大多数人说了算，我们对整个世界的认识是非常非常有限的，是因为我们的接收方式就是这个样子，我们接收方式就只有眼、耳、鼻，还有我们的身，这接收方式就局限了，我们只能了解这么多。要么为什么人家说如果你开了天眼你可以看到更多呢？因为如果你开了天眼的话，你可以感受到更多的东西，更多的维度。对，所以如果我们想理解更多的维度，只能开辟我们接收这个维度的传感器。
简单来说就是所谓的天眼还有更多身体上其他的奥秘可以去接受其他维度，就是我们身体的一些其他的传感器，我们现在就是没有开发到这些传感器，你当然不会理解。就像天生失明的盲人，就是天生下来就看不见东西的盲人，他是对整个世界都没有概念的。我们都可以去做个实验，就是闭上眼睛感受一下失明人是什么样，其实不对的。因为你当你闭上眼睛还是有，你可以感觉到光，你可以感觉到光在你眼睛前面，他们的世界就是连这个都没有，他们也没有黑色。我们都说失明的人可能他看到都是黑色，他什么都看不到，他没有这个感官。就像聋子，他天生没有这个感官，他不知道什么是声音，天生的。如果你是后天的那当然不一样，如果你是后天的，你已经接收过这些东西，所以你已经有这个东西的轮廓了，你可以完全靠想象。等你失明了之后，你摸任何东西，你都可以来用你以前脑子里头积攒的这个世界的样子来分析你现在摸到的是什么东西，但天生的就不一样。所以我们就属于那种只有这几个接收器的，我们没有其他接收器，所以我们接收不到所谓的更多维的信号，我们离无穷还非常非常的遥远。你所有可以数到的它都不是这个世界的样貌，就是我们说的一维两维三维四维，你往上数吧，只有无穷才是这个宇宙真正的样貌。维度的概念应该是无穷的，我们这个世界是一个无穷的维度，就是这个宇宙是非常非常连续的一个模拟信号，我们就在用一个数字信号零和一来代替这所有的东西，就已经发展出来这么一个世界。如果我们真的把这一整个这个所谓的波，就是一个360度的一个球形的一个波，我们不是一直理解的波都是一个平面波，我们现在要用一个球形来理解这个波，它就是一个纵波和一个横波综合体，纵波横波只是其中的两个方向而已，我们这个球形波它才是一个完美的一个波，就是一个宇宙真谛的一个波。然后打太极吧，其实太极的图案是非常有含义的，如果你把太极做成一个球的话，因为他们认为太极就是一个球，对，他们在打这个时候就是把它当作一个球，对，那才对，对啊，对的。你认为你这手跟手碰在一起，这是你接触到了另外一个东西吗？嗯，其实不是，我们永远没有办法接触到真正那个东西，我们所谓的碰到都只是碰到了那个东西的波，